位同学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小超讲电影，我是杨毅，还请多多指教。今天我来跟大家讲一个关于怪物的故事，是那种特别大的怪物，而且这还是一部恐怖片呢。故事的名字是原始狂暴大脚怪传奇。想看完整电影的小伙伴，在小超讲电影的公众号搜索片名就可以啦。故事一开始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的男主和女主两个人一起开车，因为女主刚刚的把老公接出来，他们这时候准备去到美国的西部地区。随后车子行驶到中途的时候，去了一家便利店，而且这家便利店很奇怪，这里贴了很多的寻人启事。随后店小二告诉了男主，你的不行，不能再往前走啦，前面可是有妖怪的，你再走的话会死翘翘的。男主肯定是没有信的，作为一个男人不能说自己不行啊，所以就表示我一定要从这里过去。男主要是怂了，那这个剧还拍个屁呀，到此全剧终了。随后两个人就继续的开车出发，然后在路上的时候遇到了一个人，砰冲了出来，然后撞在了男主他们的车上。这时候男主和女主他们下车查看，看见这个人已经是血肉模糊。就在这时候的女主准备打电话叫警察，结果男主被一个石头砸中，随后就掉入了溪流里面。女主一看自己的老公掉河里面了，噗的一下就跳入了水里面。结果这时候的怪物出现了，怪物把人家男主他们的车子推到了悬崖。随后女主把男主拖了上来，然后两人的衣服因为打湿了，所以干脆两人就把衣服给脱了。这里不要看，知道就行了啊，毕竟两人的这种画面有点黄黄的。随后警察过来，并没有看见男主和女主，啥东西都没看见，于是就走了。第二天的时候，男主和女主两人准备去找其他的道路，他们不知道呀，这个怪物一直都在跟踪女主他们。随后就走到了丛林深处，然后发现了前面有一群打猎的人，而且都是一群五大三粗的男人。男主看着自己的妻子，于是就觉得万一这时候出去，这群人对自己的妻子做一些图谋不轨的事情，那该怎么办？于是男主决定自己先出去谈判，最后再来决定好了。随后男主就出去找到了这群人，不过这群人好凶的，一点都不友好，什么都不告诉男主。就在这时候怪物出现了，然后轻轻地碰了一下女主以后就消失了。这时候的女主一下子感觉毛骨悚然，什么鬼东西，居然碰了我一下。女主吓得赶紧地跑了出来。随后在一番交谈以后，这群人决定还是带着这两人离开吧。于是就这样，一群人准备出去，不过中途的时候有两个人准备去上厕所，结果被怪物用箭给射死了。哎呦，这个怪物有点牛逼哈，居然还会射箭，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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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把这两人给射死以后，第三个人觉得这两人咋上个厕所这么久，赶紧的去叫两个人回来。结果这个人噗嗤一下就被大怪物给砍掉了头，而其他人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随后一支箭飘的射了过来，一个人又被射死了。这时候的这些人手里面都有枪，就开始开枪准备打死大怪物。结果大怪物好像自带那什么疾跑的哈，反正就是打不中人家。结果这群人一个接着一个的死翘翘，而且最后大怪物居然还抓走了这个女主。这个时候的大怪物也准备杀掉男主，这时候另外一个猎人嘣开枪射击了大怪物。这时候的大怪物把这个人给打了一顿，然后和女主一起被抓到了一个洞穴里面，随后就把猎人给打死了。最要命的来了哈，这时候的大怪物觊觎女主的美色，最后居然强行的跟女主发生了关系。哎呦我的妈耶！另外一边的男主最后没有死哦，是被另外一个神秘的东西给救了过来。第二天的男主醒了过来，发现了警察在这里。这时候的警察告诉了男主，他是属于一个古老的印第安部落，这个部落里面有很多以前特别老旧的活动，自己不喜欢这些东西，而且传说记载以前部落的酋长死了以后就会变成怪物。而这时候的警察跟男主讲，大怪物受伤了，放箭，放箭是不可能的了，所以我们两人就趁机杀掉他，而且还告诉男主，我们不能用枪，我们必须要用小刀刀哟。然后靠近他，噗嗤一下，他就凉了。是不是很简单呀？因为用枪的话，他能够闻到火药味，用刀刀就不会啦。男主听了警察的话，不过我不听哈，不听，和尚念经。这尼玛咋就感觉跟忽悠傻子一样？人家又不是没有眼睛呢，用枪不用还要去肉搏吗？这尼玛，青铜的猪队友无疑了。不过警察还是带了一把手枪，不过在上面抹了一点什么东西来着。
两人就这样准备出发去消灭人家了。这两人完全就是智障，智商不在线嘛。警察叔叔，你不是应该去通知一下警察局的吗？哎，得了，这两货这青铜装备去打六神庄的王者，大喊一声凉凉夜色，为你思念成河，化作春泥呵护着我。男主跟着警察一起就去到了森林里面，而另一边的女主悄悄地逃了出去。警察告诉男主，这样吧，咱俩干脆分头行动。你这是心得有多大啊？你们啥状态呀？心里没点逼数吗？分头后的警察就遇到了大怪物，然后就这样被咬死了。而男主和女主就听到了这个声音，赶紧的赶了过来，两人就一起逃跑，因为大怪物被警察打了几枪也受伤了。随后男主决定让女主先跑，自己断后。男主最后跟怪物打了起来，男主在跟怪物肉搏的时候，一刀噗嗤的捅了大怪物，然后就逃跑了。结果男主跑的时候中了陷阱，大怪物追了上来，跟男主一起又打起来了。男主再一刀噗嗤的杀死了大怪物。原本以为故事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结果biu biu biu 的两支箭射了过来，男主就被射死了。后来才看见，尼玛，还有好多的大怪物，而女主安全的跑到了公路边。就这样，故事也就结束了啊。反正这个电影的吧，还蛮多的。还有就是看完这部电影之后，我想问，所以这到底是在讲什么玩意儿啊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哦。想看完整电影的小伙伴，在小超讲电影的公众号搜索片名就可以了，哈哈。